高雄大分农会食物医生黄尚本，一透早工具包扎咧，就准备来去园里替木瓜长看诊。植物医生主要工作是白虫害诊断，佮教咱的农民安全来去使用咱即卖的农药。咱即卖要去的即个农民伊是种木瓜，因为即个前一阵有风台嘛，所带来迄个雨水去甲影响到，所以讲伊的即卖木瓜的叶拢是着迄个褐斑病。安尼有说就有差，有啦。即句敢若较无严重哦。你是顶礼拜洗的吗？顶礼拜洗啦。你洗倒几支药啊？都红蜘蛛若是爱过蓝啊。嘿，爱蓝啦，加减爱甲。昆药啊，昆药上迄个啊。木瓜园受到红蜘蛛大军入侵，不管药啊安怎偷，就是无法度消灭红蜘蛛。农民原本想要规园放弃。好伫家在拄到食物医生，甲伊建议。伊就咧甲讲叫我我无忙啊，贴落啊有也好，无也好啦。就咧管理嘛咧我就按说讲，无迄阵我是算才是要放弃啊啦。都做白米啊，无你无法度迄落啊。今年咧红蜘蛛是有改善啦，有处理好啊啦。食物医生暂时甲网式拆掉一步，互惊水的红蜘蛛失去庇护。毋若拯救农民的木瓜园，嘛甲农民用的农药，就爱一条一条甲记录落来。这个就是咱平常时爱记录咱农民伊使用的药啊，爱做一个记录，观察讲这个药啊的效果是安那。有的农民是感觉讲伊爱品质好，伊会甲你问讲请教讲，咱用啥物药会较好？有的农民是讲。伊可能种无多，但是伊想要采用即个较无毒的方式来栽培。咱徛伫即个植物医生的角度就是尽量去客制化协助咱农民看因的需求。食物医生另外来到木笔子的果子园，优先种植，索去因大量的菇蠅来扰乱。我就用发照镜甲看。伊迄台柜内底卵算100粒的。咱先甲做一寡修正起来了后，较饱的了后，咱才来用药啊甲防治。甲破病的叶仔早转去办公室，用显微镜观察，看讲敢通找出更较好的治疗方式。主要是你爱了解咱。这个地区的农民，伊是种啥物的全部较多，伊的成本、伊的管理的方式，咱会使提供啥物较好的意见，去互参考。植物医生开始来到阮这个所在，利用当时甲伊宣导的时阵，讲实在的啦，农民对这地较陌生啦。因为伊拢会惊对农药行去啦。正确就是讲，互咱的植物医生会当到咱的产业现场，甲伊做观看，了解到底是啥物病害，或者是啥物虫害，适时提供适合的安全用药，互伊来使用。慢慢即摆已经真济农民主动拢会来找咱的植物医生。你像讲。农药爱用啥物农药？伊即马农药用的时阵是安怎叫做安全用药？伊有采收期残留性的问题，对阮帮助真大。因的这个问题有得到改善，这个将来因若有种啥物物件，伊就是直敲电话你讲，迄个医生，我这有种啥物出来啊？你来给我帮看。你若完成一个案件，会使咱帮助咱台湾的农民，这是足好的一个成就。